我叫刘青松，来自中国科学院合肥物质科学研究院健康与医学技术研究所。我们在合肥呢一个非常特殊的地方叫科学岛。我们在这里呢主要从事生物医学的研究。那么我们这个团队最主要的还是做我们的靶向药物，特别是抗癌的靶向药物相关的研究。刚才呢大家看到的是一个我们对药物安全性进行评价的一只小鼠。那么我们从小鼠上呢，除了能够做药物的安全评价之外，那么我们利用小鼠身上的一种叫扑尔 B 细胞来模拟我们人类生病的这样一个状态。它对于我们去发展和研发新的靶向药物有非常重要的这个作用。对于这个技术，我们从2012年开始呢，我们可以进行攻关。那么因为在当时呢，世界上只有美国和日本的同行，他们具有这个技术，一直到2017年我们实现了突破。很快呢，我们在规模上呢就超过了我们的同行们。那么截止到目前呢，我们已经发展了230多种与人类的疾病直接相关的这样的共同细胞株。那么目前我们已经为我们中国的500多家不同的企事业单位提供了我们抗癌靶向药物的评价服务。这边这位同学呢，他现在正在做呢是他正在处理从我们病人身上拿到的一块癌症组织。我们经过呢7、8年的这样一个攻关，目前呢我们已经初步的解决了就是癌症原带细胞在体外能够保持病理特性增值的这样一个问题。那目前呢正在依托这样的一个技术呢，我们正在安徽的合肥建设我们中国人自己的癌症原带细胞生物银行。那么这样呢就能够为我们的整个生物药产业提供最源头的这样一些呢这个种质资源。我是一名科研人员之外呢，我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身份，那就是我是一名中国共产党党员。我是1999年光荣的加入中国共产党的，到现在已经20多年了。那么我们这个团队呢，目前有专职的科研人员27名，党员呢我们就有20名。那么这里呢就是我们的党员活动室，这些同志呢有很强的这样一种科技攻关、做冷板凳的这样一种攻坚精神。将人民的临床急需放在心里。我叫周富明，我是2015年加入刘老师团队的。我个人就是可能会有时候在工作中会存在一些畏难情绪，但是身边的党员同事们大家都会有这种不畏艰难的决心，所以我也决心要加入中国共产党，然后希望向党组织靠拢，也要学习同志们这种不畏艰难、攻坚克难的精神，这对于一个科研工作者是十分必须的。